你还记得那些生命中的闪耀吗？他们牵引着你向前，也给予了你温暖。他们曾被你妥善存放，但又会在下一刻偷偷溜走。时间一直不停转，偶尔也会觉得眼下这满满当当的人生缺少了一点点空间。会不会因为我们只顾着低头赶路，忘记了停下来看一眼？不要调皮哦。那些明亮的星光今天还在吗？我觉得这项目先不要跟，放几天假让自己调整一下。就不见你现在都还好吗？明天纪念日早点回家。你不愿意的人藏在平淡生活中的光点，在片刻停顿后一定会重新闪耀。这为何没有再见面，这只和陌生人擦肩。好起来，风里的自由是光点，轻松一宿，快乐的多巴胺是光点，拥抱一次，无言的温柔是光点。在司空见惯的日常里，去捕捉一些小美好。那些温柔的，热烈的，自在的，从容的，守护的，每一个瞬间都是生活本该拥有的魔力时刻。就算日子匆匆过去，我们曾走过。魔力宝贝复兴，这一次给自己一点魔力。我是刘亦菲，我在魔力宝贝复兴等你。